马上开车走，走。你受伤了，这样真的没事吧？放心吧，我可救了你好几次，你就拿个蛋糕打吧，要不你送我一个吻，就当做是我的礼物了，好吧？秦梦瑶，你也太不要脸了。反正你也知道我喜欢你，我要什么脸？伤口是不是裂开了？越来越熟练了。你的后腰上怎么也有一大疤？小伙子，刀子响了。小时候皮，爬树上摔的。为什么要骗我？如果有一天你喜欢我，不希望是这个原因。我是真的喜欢你。你怎么受的伤？昨天晚上我喝醉了，没有看清楚。那你喝醉了，昨天说的话算数吗？我去给你做改。后悔了？我林欣彤说过的话，从来不后悔。那我们就把昨天晚上没做完的事情继续做完。